1月24日，陆军军医大学抽组150人医疗队，连夜奔赴武汉支援抗击新型冠状病毒战役。24日晚，医疗队正式集结完毕后，踏上前往武汉的飞机。来自呼吸、感染、重症等相关科室的他们，将用行动诠释新时代革命军人的担当。从凌晨接到援助武汉通知，到医疗队伍完成抽组，陆军军医大学仅用了6个小时。当中，他们还根据疫情形势进行了针对性集训。本次出征共有重症组和轻症组2支分队，其中重症患者救治医疗队由该校第一附属医院和陆军第958医院组成，轻症组由该校第二附属医院和陆军特色医学中心组成。毛青教授作为重症组领队，同时也是全军感染病研究所所长，他在 SARS 原力抗癌一线积累的大量实战经验，将为此次援助工作提供极大帮助。我们其实最初需要注意的是，第一，严格执行我们医疗规范，第二，认真执行好当地给我们的各种的要求，第三，就是认真治疗患者。我们训练有素，平时保持训练，暂时拉得出去打得赢，即便是在除夕夜，我们也能够在几个小时之内组建成功。我们不会辜负党中央、国务院以及中央军委赋予我们的使命，一定能够战胜病魔，给老百姓平安。抵达武汉后，他们将立即投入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的病人救治工作。记者了解到，陆军军医大学这150人医疗队由42名医生、93名护士和15名指挥协调人员构成。他们中有曾参与小汤山抗非的队员，有主动放弃休假的医学博士，有临床经验丰富护理工作者，更有接到消息立即返程的人，还有时刻坚守岗位等待召唤的人。在本该阖家团圆的除夕夜，他们逆行而上，奔向疫情最前线，直抵最核心战场。他们说，若有战，招必回，战必胜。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。